趁现在没有把车还回去，还是要讲一下这辆车的缺点。这个变速箱真的很冲，DCVT 不管是放在什么车款上面，我觉得都是很冲。尤其是慢速行驶。欢迎回来 Rider ATS， 我是你们今天的主持人阿豪啊。很多人就在我们的频道那边找不到我们的之前拍过的一些车款啊，所以就会 inbox 我们，想要知道我们有没有拍过什么车，拍过什么车。最近呢，就有人讲没有看过我拍 Perodor Alza， 看到吗？这辆就是 Perodor Alza， 我们其实有拍过 Perodor Alza， 而且是很详细的 review。但是事隔多年，现在已经是2026年了，所以来 review 一辆 Alza 已经没有什么意思了啦。那现在我们就先来进一个 intro， 进了 intro 过后，我们就要来讲一下马来西亚，如果你的预算啊每个月的月供低于700块，有什么车好选择？这辆 Alza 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为什么我这样讲呢？继续看下去就知道了啦。你们是不是每一次呢找不到我主持过或者我介绍过的一些车款很懊恼啊？你只要在放大镜那边写 Rider ATH 空格你想看的车款就可以找到了啦。假如你想看 Civic， 你就打 Rider ATH 空格 Civic； 假如你想看 MyV， 你就打 Rider ATH 空格 MyV， 就可以找到那些影片了啦。你想看洗车影片也可以打 Rider ATH 空格洗车，就会跑出来了啦。那除此之外啊，我们的频道呢每一次都会不定时为大家带来非常好看的严选产品啊，真的是我们真实用过，通过 Rider ATH 认证的这个好产品。那要怎样用最优惠的方式买呢？当你在看我们的影片的同时呢，只需要点下暂停键，在画面的左下角这边啊，就会 pop up 一个小格子，点击进去，它就会直接把你传送到 Shopee 那边去，放进你的购物车，还可以获得我们专属跟 YouTube 还有 Shopee、Lazada 联手送给你们的专属 voucher。身为马来西亚少数的 YouTube Shopping Star， 我们的专属 voucher 可以讲是折扣非常的够力。听完那么多好康，当然还是要回到今天的主题内容啦。Let's go！ 帮我关门一下，摄影师。Alza 在 Malaysia 目前有3个不同 variant， 当然这一个是顶配版本啊，最 low spec 每个月月供9年的话是不用700块的。那我们来讲一下这辆车啊，其实我自己个人是蛮喜欢啊，因为如果你对于车的要求不是要拿来赛车的，不是要那辆车超级舒服，有迈巴赫的感觉，有 Rolls Royce 的体验，没有，你要的只是一个普通日常通勤车，但是你又要省钱、省心、省油的话，这3大省这一辆车就可以完全实现得到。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 Alza 在外观方面啊，其实还是比较走在这个时代尖端的啦。毕竟它的这个车头灯组啊，还是用上全 LED 的车头灯组。在 bumper design 方面啊，我觉得也是蛮好看的。你可以看到有一个 X 字形的这个线条啊，让这辆车看起来蛮凶的。而且讲真的，凶这个字不单只是 design 啊，我在 highway 上面也是遇过很多 Alza 贴到我很近那种，真的很凶啊。它是可以跑快的，不过不太建议跑快啦。好，我们来看一下这辆车的 Sport Rim 啊，这一个 Sport Rim 的 design， 因为它是一个顶配版本，可以看到是一个双色 design， 这个 design 我觉得还是蛮好看的，不需要换了啦。车身侧面可以看到，其实这辆车是蛮长的，因为它是一个7人座的 MPV 嘛，所以7人座 MPV 后座坐起来肯定会比较舒服啦。很多人买车啊，其实对于驾车的要求不高，但是对于坐车的要求是蛮高的，因为可能要用来做 Grab 啊，或者家里有老人家要让他们坐到舒服舒适啊。这辆车你看它的后座极好坐，椅背倾斜角度又可以调整到很斜，还可以放一个 armrest 下来，这个椅背倾斜角度好像还可以再更斜，你看，哇，几乎是躺下来了嘞。所以你看这辆车的后座的表现啊，我自己觉得是很高分啊。但是如果你是要载7个人的话，后面2个椅子就比较适合体型比较娇小的人或者是小朋友啦。我觉得这个后座表现真的是很不错。Leg room 空间很好，有冷气出风口，很赞。讲到完这辆车卖这样便宜，驾起来感觉怎样哦？好不好驾的哦？会不会驾起来很烂啊？这个其实也是很多人蛮担心的，也是有很多人没有看过之前我讲解 Perodor Alza 的试驾影片，所以我们现在就重新让它在2026年来给我们重温一下驾驶体验是怎么样的啦。我们现在上车体验 Perodor Alza，Let's go。
OK， 现在就是要来试驾了啦，旁边就是我们的 Jasmine 小茉莉，非常感谢 Jasmine 小茉莉帮我把这辆车借出来炒一炒冷饭，重温一下 Perodua Alza 的这个魅力啊。因为今天 Jasmine 没有什么舒服，所以我叫她不要讲话。不过如果你们想看她讲这辆车的话，可以到她的 Facebook page 过去看。还没有 follow 她的 Facebook page 的朋友，赶紧 follow 起来啊！我们最近呢就一直带大家来看各种新车新闻消息啊，还有一些即将发布了的新车。除此之外，还有这种已经发布一段时间了过后，可是可能很多人找不到以前的旧影片，我也不知道 YouTube 的演算法是什么问题，就很难找到。这辆车呢，其实它真的优点是非常的多啦。我们以这个价钱来看啊，每个月月供少过700块，当然是9年啦。这样子的一个月供价格来看，这台车当然它有3个不同的 variant， 我们讲的是最便宜的，但是不管是哪一个 variant， 最顶配还是最低配，它的动力总成都是一样的。像这一台呢，它的动力总成搭配的是一个1500cc NA Dual VVTi Toyota 的 engine 啊，然后再加上 DCVT Toyota 的变速箱。这个数据哪里来的呢？怎样可以讲它是 Toyota 的？因为这一款车它的引擎还有变速箱其实都跟最近刚刚发布的 Toyota Yaris Cross 是一模一样的啊。我们不讲 Yaris Cross 啊，我们讲 Yaris Cross 的姐妹车 Perodua Trust 也是用着同样一套的动力总成，省 cost 等于省钱，省钱等于可以把车卖你便宜。那为什么这辆车啊 Perodua 同样一个家族 Trust 跟 Alza 看起来 Alza 好像更有性价比，是不是？所以我特别今天把这辆车拿出来讲，就是我觉得它的性价比真的是高到 Pro Max 啊！你看啊，这辆车有电子仪表板 ，Trust 没有；有 ADAS ACC 功能 ，Trust 只有一个很 basic 的 ADAS， 没有 ACC 辅助驾驶系统，不是什么自动驾驶啊，大家不要误会啊 ，ACC 不是自动驾驶啊，它只是一个辅助驾驶系统。但是 Trust 没有 ，Alza 有，而且 Alza 的价格便宜，而且这个内部空间整个 interior 的大小 ，Trust 跟 Alza 肯定是 Alza 来的更加的大台。除此之外，它可以载的人也比较多 ，Trust 只可以载5个人，可是这一辆 Alza 可以7个人，因为它是 7-seater MPV。MPV 的意思就是多用途车型啊，这辆车的用途真的是多到够力。你可以5个人出门的时候有一个超大尾箱，你把后面的椅子 flip 倒就很大了。那你也可以载7个人出门，这个是 Trust 做不到的。再来就是这辆车，它跟 Trust 一样，拥有 Toyota 的这个技术核心的 DNA， 在 Toyota 也是有同款车的，就是 Veloz， 所以你可以用不到8万块，然后每个月的月供少于700块，可以拥有一台这样大辆7个座位的车，我觉得是很值得啦。我们刚才讲的月供少于700块，其实是一个低配版本。现在我们驾的呢是一个顶配版本，就是 AV 版啦。AV 版的 Interior Color 其实我自己个人不是那么喜欢的。这个世界上是没有完美的车，却有最适合自己的车。这个 Interior 不适合我啦，我不喜欢，我觉得有点隔离。它的这个巧克力色，红色吧？巧克力。我不能太丑啊，就是普通版本的是黑色的，我觉得反而更美。然后当然它的 steering wheel 是没有 pedal shift 的，我觉得也不需要啦。不过如果你真的是想要手动换那个牙，所谓的牙啊是模拟出来的牙，因为它是 DCVT 嘛，你可以用 gear knob 这边推去右边就可以推加减，不过是 CVT 变速箱来的啦，所以也不是那么耐操，就不要暴力对待它啦。那这辆车呢？它便宜以外，还有3大核心是我一定要讲。这3大核心就是 Perodua 引以为傲的3大省心、省油，还有省钱。省心这样子讲呢，Toyota 技术核心 DNA， 当然你不用烦恼的啦，这个车我看是很难会坏掉啊，尤其是引擎部分，可以用很久。对于那种买车买了过后就要用超级长远，这台车就很适合了。或者是那种 endurance 用户，我们讲就是平时的里程超长的，可能是平时有载客的啦，或者 Grab 司机啦，或者送货员啦，完美。这个引擎肯定不会有太大的毛病的，省心解决。还有就是保养费啦 ，Perodua 的保养费相信大家都知道，不会是很贵的。第2点，省油。这辆车 Perodua 官方宣称每22公里只需要用1 liter 的车油，也就是讲你打5 liter 的车油啊，是不到10块钱的啊。在有 Budi 95的情况下，不到10块钱的车油，你可以走超过100公里。
还有谁啊？这个真的是还有谁？虽然我知道这个很有可能是 Perodua 他们的宣传啊，因为宣传方通常宣传都会把那个数据放到比较好看，但是既然他宣传22公里 per liter， 那实际用起来不可能是10公里 per liter 吧，对不对？肯定也是会不差的这个数据。然后再来就是省钱啊，省油其实就是省钱了，但是这一个省钱我要讲的是另外一方面的省钱，就是你买这台车本身它的价格就不贵，就便宜了，你可以用跟差不多 Trust 一样的价格啊，买到更大的车身，买到一模一样的动力配置，然后买到还有电子仪表板啊，有这个 ACC 自动跟车啦，我觉得这个就是省钱的一部分。你用差不多一样的价格买到更好的配置，就是省钱了咯，省到等于赚到。还有一个省钱的地方，不是现在，是未来，就是二手价。当一台车它的二手价保值率比较高的情况下呢，你以后要换车的时候把它卖掉的时候，你就可以拿回更多的钱，是不是省钱？那一种省钱是未来的投资。虽然现在马来西亚汽车市场所谓的二手价已经不如以前了，但是在这样大的环境下，全部车的二手价都 drop 的情况下呢， Perodua 它虽然已经 drop 了，但是 drop 不到底，它还是在一个比较高的位置，这一点确实 Perodua 是有一套的啦。这一辆 Perodua Alza 我自己个人是非常推荐，如果你们月供是要放在700块以下，或者是顶配版本不超过8万块马币的话，又想要平时可以载7个人或者5个人，或者要多用途，你可以载很多东西，这个后座也很好坐一下的，其实它的椅背倾斜角度可以放得很斜，这个 leg room 空间也很好，后座还有这个冷气出风口，相比起第一代的 Alza 真的是进步很多。但是我们还是要讲前提，你不能再花8万块以下的这个预算，想要拥有电动车的电门响应速度啦，然后要有 Mercedes-Benz、BMW、Audi， 甚至一些欧美德系车款的那种隔音表现，没有，当然没有，肯定没有，因为这辆车它不是那一种定位，所以如果你的定位只是日常通勤要好，要有满足刚刚我讲的那3大核心，就是那3大省心、省油、省钱的话， Perodua Alza 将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那如果想要买到Perodua Alza 怎样买？去哪里买？当然，你们可以到全马各地的 Perodua 经销商试驾这个车。买车一定要试驾啊，真的嘞！因为你买衣服都会试穿嘛，对不对？这样买车你一定要去试驾，体验它，摸它。你看一下这个整辆车都是 hard plastic， 可不可以接受这种比较松散一点的 material？ 你可不可以接受？如果可以接受，就可以买这辆车。当然，如果你不能接受，在这个价位也没有别的选择了，就是这样而已。然后再来就是新山的朋友们，如果你们想要了解更多最新的优惠的话，尤其是每个月其实都有不同的优惠啊，都可以找我们的 Jasmine 小茉莉，我会把她的联络方式放在影片下方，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 WhatsApp 她了解这台车，想要 appointment booking 试车也可以找 Jasmine 小茉莉，最新的优惠她都会 update 你们啦。其实这一集影片我不是要帮 Perodua 洗地的嘛，我不是要讲 Perodua 有几好几好 ，Alza 有几好几强，我是把这个重点放在8万块以下或者低配，每个月月供少于700块的情况下，要有一台多功能、多用途、7人座车型，真的只剩 Perodua Alza 了。它的同级对手都比它贵，配置也未必有比它高，所以性价比在这辆车上面是真的很明显的被放大的。好啦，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接下来还会陆续为大家带来更多关于马来西亚限售车款，未必是最新发布的一些车啊，只要是在马来西亚限售车款，性价比很高，或者是有很强的竞争力的车型，都可以在我们的影片看得到。记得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免费的 free 的，1分钱都不用花，就可以知道马来西亚最新最多的新车新闻消息，当然还有一些海外的新车新闻消息啦，我们时常也是会飞出国去拍摄。那今天就先到这边，我们下一集影片再见啦，拜拜。Real stats, real speed, real grip on the line. We ain't influencers, we ain't no clowns. But we're a rap, we hold it down. Real test drives, real reviews, no factory scripts, we speak the truth. From Sapine to the streets, push it to the edge. Feel the G-force balance on the razor's edge. Don't talk to me.